林首长，我是半个槟城人，你刚才讲说你要减轻人民的负担。第二，你们赚了很多钱，我要告诉你误导人民，因为你门牌税起价，所有的东西都起价，包括10点半晚上，我亲眼看到两次，10点半整条路已经没有车了，但是你还叫你们的执法人员拖车，导致在那边打架头破血流。 这个治安问题，你怎么样解释？这样子叫做减轻人民的负担吗？好，谢谢。来，最后一个。